开始读。周晋唐崇拜张杨，周晋唐崇拜张杨。哦，知道了。张杨，你又骗我！他就是张杨，特立独行的人。小金毛，长相排行 A 最美 ，B 最丑。丑？哎，有车。别动我头发！如果以后有人接近你，就用这个态度和表情对他。你干嘛？我们交个朋友吧。哎，我教你，我来教你更简单的。周金芒不会喜欢你。同学，你不会是觉得张扬帅有什么企图吧？咱们海泉 SHE 怎么能分开呢？干杯！你干嘛签自己的名字？这样就有 SHE 也有我啊。你躲着我干什么？张扬，我拜托你别在我的生活里扔炸弹了。放手。张扬，你别过去。你和我并肩远处，你连大学都考不了，那会怎样？张扬，我们才是一样，都是一样。加油，要考最好的大学，成为作家。你不是一直问我的梦想吗？我愿时光待你好。吃我棉花糖，愿坚强如你会被这世界温柔以待。你是小学生吗？你是猪，我是猪。愿你心之所向，所有的期许都能得偿所愿。为了你们的梦想和我这条咸鱼，为了我们的高中生活，为了我们的相识和友谊。